你以为我会吗？你不应该叫吧？我知道，我妈妈跟我说过，女孩子不应该太主动，会让男生觉得太容易得到了。我觉得我妈妈说的没错，但是我不听她的。 宋念青，我喜欢的是苏念青。我第一次在路边遇见他就喜欢的。我会早点回来陪你的，乖啊，走了。乖乖的啊，我走了。 我想我也需要你。因为你是这个星球上唯一的一朵玫瑰啊。比如说，这里特别好话不多说。 一直在等什么？冥冥之中，耳边有个声音一直陪着我，让我不再怕日落。太阳雨，故意散。

偷的人就是这样，怪不得你总这么做。我没有办法这么轻易爱上一个人，更别提忘掉。 你能不能收起你的少爷脾气啊？我没功夫陪你呢。我还爱你，你你爱我吗？ Always.